全世界最快的10台高速列车，中国高铁竟然只排第5，第1名时速高达1220公里，比飞机还要更快3倍。高速列车指的是比普通铁路列车速度更快2到3倍，最高营运速度超过200公里每小时的特殊运输列车。而根据国际铁路联盟的最新数据显示，2024年高速铁路运送旅客数量达到了25亿人次，总里程超过65000公里，堪称人类交通史上的奇迹工程。但对于一些极端的工程设计师来说，单纯的高速运输远远不够，他们疯狂地挑战物理与科技的边界，把这些庞大的钢铁巨兽推向人类无法想象的速度极限。今天就跟着世界之最 TOP 一起来看看世界上最快的10台高速列车。第10名，西班牙高速列车。2006年7月16日，在西班牙马德里至萨拉戈萨之间的试验线上，一列编号为005的 Renfe Class 103列车以未做改动的标准配置，成功跑出了403.7千米每小时，这个令人惊叹的极速。为了能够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瓜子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电车3电系统都有原厂质保，电池还有100天衰减保障。瓜子最近上架了几千台便宜的个人直卖车，买到就是赚到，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这不仅打破了西班牙铁路史上的最高时速纪录，也刷新了全球未改装系列列车的速度巅峰。与此同时，该列车也获得了认证的极限运营速度350千米每小时，属于世界上少数获得此种高等级认证的高速列车型号。不过在实际商业化运行中，日常速度限制为300千米每小时。Renfe Class 103的惊人表现不是偶然，它是西班牙高速铁路发展雄心的缩影。从1980年代末的最初规划到1992年马德里塞维利亚高铁的正式通车，西班牙走出了与传统欧洲铁路强国不同的发展路线。最早依赖法国 TGV 技术，然而在进入21世纪后，西班牙开始另辟蹊径，引入德国西门子，启动定制化列车的竞标与设计，最终催生出融合 AS3 核心技术的 Villarroel， 也就是今日 Renfe Class 103的原型。这种跨国技术整合不仅让西班牙摆脱单一依赖，也使得本国高铁发展获得了更高的技术上限和运营效率。2007年，马德里至巴塞罗那的高铁主干线全线贯通， Class 103列车在同年6月正式上线运营，成功将这段长达621公里的路程压缩至2小时30分钟，大幅改变了人们的出行方式。这不仅是一段铁路的通车，更是一个国家高铁战略成熟的标志。随后，该系列列车的使用范围不断扩展，涵盖至马拉加、塞维利亚等南部重要城市，构建起以马德里为核心的高铁网络枢纽。而这款列车本身也可谓内外兼修。Renfe Class 103基于西门子第2代 Villarroel 平台进行设计，相较于初代 SE3， 其最大亮点在于分布式牵引结构，8节车厢中有4节配备动力系统，不再依赖传统的头部动力车，从而提升整车加速性能，并优化了车内空间。整列长度约200米，标配404个座位，双列连挂后可扩展至808席，满足大客流需求。列车功率达到惊人的8800千瓦，能够轻松适应长距离高速运行，在西班牙炎热干燥的气候下仍保持稳定性能。更令人称道的是它的人性化服务设计，列车内设有 Club、Preferred 与 Tourist 3个等级，全面配备电源插座、WiFi、实时信息显示屏，并允许乘客自选座椅朝向。这些舒适性设计大幅提升了西班牙高速列车在国际旅客中的口碑。许多乘客认为，这样的高铁体验甚至优于飞机。第9名，德国城际列车 Intercity Experimental， 简称 SV。 这列诞生于1985年的高速试验列车是德国城际特快列车的先驱者。1988年5月1日，它在汉诺威维尔茨堡高速铁路上达到了406.9千米每小时，成为世界上第一台突破400公里每小时大关的钢轮动车组，也是在当时刷新了全球电力动车组的速度纪录。然而，在商业运营中，速度受到轨道条件、安全法规和能源成本等多重因素的限制，
艾斯系列列车并未延续试验时的极限时速。首列商业化运营的 S1 在1991年正式上线，初始运营速度为250千米每小时。主力车型如 S3 普遍稳定在300千米每小时的运营速度，在法国等邻国的合作路线上可短暂提升至320千米每小时。这些成熟商业运营的背后，是德国长达数十年的技术积累。早在1968年，德国就已着手进行高速铁路研究，并在1971年提出未来列车应向300千米每小时看齐。1979年起，德国团队开始打造 Versace-Versuch 原型车，历经多年技术积累和资金投入，终于在1985年迎来了 SV 的诞生。1991年 ，S1 商业化开通，成功连接起汉堡、汉诺威、法兰克福与慕尼黑等主要城市，大幅缩短旅程时间，彻底改变了德国人对铁路出行的认知。随后 S2、S3 相继问世，不仅实现速度提升，还推动了德法等国的跨国列车合作。2007年，巴黎法兰克福斯图加特高铁通车，艾斯系列真正跨越国境，成为欧洲一体化运输体系的一部分。值得一提的是， SV 的设计理念在当时极具前瞻性，它由2节改造自120型电力机车的动力车头驱动，中间配有3节测量车厢，流线型车体设计与8400千瓦的强大功率，使得列车总重达到296吨。除了追求速度，它还在新型轨道系统、高压电流载荷、空气动力等多方面进行深入测试，为后续列车提供了宝贵的技术数据和工程参数。也难怪，即便 SV 及其后续发展的高铁技术项目因投资庞大而面临财政压力，但德国却一直没有放弃，甚至一度搁置磁悬浮列车发展计划，转而专注于传统轨道高速列车体系的打磨与完善。在德国铁路150周年之际，政府还将 SV 作为国家项目推进，列车采用空轨检测、超声波扫描和先行警护等多重安全措施，代表着当时德国铁路工程的最高规格。第8名，美国气垫列车。1974年8月14日，一辆外形看似普通的列车在科罗拉多州普维部落试验轨道上，以惊人的411.5公里每小时速度奔腾而过，创下至今仍未被打破的钢轮实心轨列车速度世界纪录。不同于依赖专用轨道和磁浮系统的现代高铁，Limo 全程依靠传统钢轨跑出了堪比磁悬浮的速度，这一成就一度令全球工程界为之震动。这一记录的背后是极具突破性的动力组合。Limo 初期采用车载燃气涡轮发电系统驱动线性感应电机，1972年测试时即达到了302千米每小时的可观成绩。为了进一步突破轨道长度带来的加速限制，工程师们破天荒地在列车上加装了2台普惠 J52军用喷气发动机，将其变成一辆会飞的列车。借助短时间内强大的推力， Limo 突破空气阻力壁垒，加速度如飞剑穿云般划破地面交通的极限。然而 Limo 的传奇也映照出美国高速铁路发展史上那段充满理想与现实博弈的时期。早在1960年代末至70年代初，受法国气垫火车和英国轨道气垫车等项目的启发，美国联邦铁路局果断启动了 TACV 计划。这一计划犹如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激起了层层涟漪，涵盖了多种类型的试验车辆，其中就包括了大名鼎鼎的 Limo 以及 Grumman Tulare 和 Ruhr Utec。 1971年至1974年间， Pueblo 的高速度地面测试中心建成并投入使用，成为了这些试验车辆的试炼场。然而好景不长，1974年12月，由于高速度轨道项目经费不断削减， HSGTC 被重命名为 TTC， 高速气垫列车项目也无奈终止，传统铁路测试取而代之，成为了 TTC 的新使命。 Limo 作为美国 TACV 项目中最成功的试验平台，有着诸多令人眼前一亮的亮点。它创新性地将 Limo 推进与涡喷辅助相结合，如同为列车插上了一双强有力的翅膀，突破了轮轨极限。其采用标准轨距，既兼顾了传统轨道的兼容性，又能在常规轨道上开展创新实验，探索速度的边界。 Pueblo 的高精度试验轨道更是为 Limo 的安全运行提供了坚实保障，其精度史无前例，
让列车在高速行驶时也能如履平地。尽管气垫高速列车最终未能进入日常运营阶段，但 Limo 并非昙花一现的失败品。它用极限速度打破了当时对钢轨列车潜力的认知，为后来的制动技术、安全评估、高速牵引系统等留下了宝贵的工程数据和灵感参考。最后多说一句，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